欧央行明年会加息吗？三大风险或是阻碍。今年下半年以来，主要发达国家的货币政策转向备受关注，尤其是英国成为 G7 集团首个加息国家，这或是未来发达国家普遍开始收紧流通中货币的征兆。随之，英镑呈现相对偏强走势。相较之下，欧央行则多次强调维持宽松货币政策是支撑经济发展的必要条件，且认为当前欧洲高通胀仍是暂时性的，未来不会成为中长期影响经济增长的不良因素。因而欧元相对英镑和美元处于偏弱态势，尤其疫情冲击之后，欧元区多国政府债务负担较重。数据显示，欧元区政府杠杆率高达 98%， 其中意大利、西班牙和葡萄牙等国杠杆率超过 100%， 希腊杠杆率更高达 206%。如果欧央行在美联储和英央行收紧流动性背景下采取加息举措，这势必加重欧元成员国还债压力，进而不利于经济稳定恢复与增长。尤其是通胀不确定令欧元市场资金和资产预期更加不利或被动下挫。今年以来，法国资本流出较往年略显严重，即便未来欧央行采取加息举措，或也难以发挥稳定市场流动性作用，这对提升欧元区资产实际利率可谓事倍功半，更可能给德国和法国股市和债市带来不确定冲击。英国脱欧后的政治和经济与美国关联更加紧密，英美两国货币政策以汇率为媒介的同盟关系加剧欧元区货币合作的动摇性和不确定性。欧央行政策调整的不良变数可能加大欧元货币联盟的不确定隐患。